变老的路上，善待自己，没有什么事情值得生气。毕竟病了痛了无人代替，千万要好好保重身体。在变老的路上，善待自己，那些难熬日子总会过去。至于成败得失，何必在意？明天的世界更加美丽。且行且珍惜，一场场缘聚缘散，欢笑哭泣，有过多少。